赛也是世界级的一个对抗。对，确实。那么这次的亚运会我们也看到泰国也有相当不错的优秀的运动员，所以亚洲的水平基本上已经代表了。2010年的时候，友谊蔡云傅海峰相比呢，都是风格更加不一样一些。嗯，其实他可能不止一队哈，两三队，所以经常这两三队里面猜来猜去的。能够战胜韩国队来看，应该是状态还不错。首先就是看你的发接发，然后就是看你这些中半场的球的这些处理啊。那么这些球我们都是好球，刚才防守的出球很漂亮。嗯，陈文宏有一些着急，心里有时候很痛快哈，直接这个球要狠狠地打死。哇，好球！虽然反拍一个抽杀。往前跟进的意识，其实都不一样了，手上动作也特别小，对，然后力量也都是拿捏的特好，因为他们的攻守的能力比较差，差一些。对，我实在抢不过你就挑起来让你先杀嘛，你那个杀球没有太大威胁的。所以那天我今天遇到韩国那队呢，又打得比较辛苦啊。那古建杰、陈文宏呢，就属于像人这个毛病，在就过去的一个缺点吧。在今年以来还是有很大的、有一定的改观。嗯。真是艺高人胆大，人家就举着拍子等在那儿拍，还不服气。好球！相当不错啊，比分都相来，一方面。太随意啊！再一个呢，自己的一些失误。对。今天这场球那种连续扣杀让观众看得兴致盎然的很少，他们的球是从这个角度来说不会那么动人心魄。
他们俩的球都是平来平走。嗯，守两个以后就开始挡网了，就从往前自己再来，就调动起来。对对，他们俩就是一直都在玩前时候，我那时候我看他们俩比赛，在场上换位置都不太换的，就一直站在那儿，就挡来挡去，挡来挡去，跟打乒乓球一样，左来左挡，右来右挡就行了。半场球啊，马奇斯亨德拉是最大，就是现在年亚洲最好的四队选手里面，蔡云怀峰其次，头发后场，后退。就挡完了之后马上去抢，陈文宏回了一个擦，好球，哦，好球！这古建杰，好球，压线。对，这个球杀球的发太高了，发球不好。虽然我们一直在这个转播过程当中，你有这个意识，每一次打球有意识的去提高自己的发接发。也就可以了，因为毕竟不像专业的。当然，他也想的目标和要求，也到了这个比较。就是打对角哈。亨德拉非常喜欢打对角，嗯，其实。这个抢网很坚决，回放，这个肯定是回放，再去抢网，站在，哦，哦，擦网球，滚网，嗯，出界，哦，发球过，拿了下队的机会，马蒂斯是愉悦啊，奋力把球叫起来，哦，直接切中路杀机会，放网，拿了下攻，等着你的这个回球了，你劈掉，再掉，杀！哎呦，这个球杀在有人的那边，马来西亚队防起来，杀错方向，后悔啊！这个球，这还是切，好球，没有去抢网，对方攻了，犹豫的一个冠军点，亨德拉还真是。裁判去判这个球，半场，哇，你看，哇，陈文继续来观看这场马来西亚队换了一身运动服，本来就低嘛，他高水平差不多的又都比较多，
又来一个印尼。但是这次比赛我还是觉得，就是我看他们能够是要抢得过他们俩，可是太难了。双打也没有，嗯，也挺这个羽毛球的竞争也显得挺单调的。是啊，这个国球啊，这个在印度尼西亚是羽毛的目前整体实力啊，还是中国队占有一定的上风。这个球现在什么情况？因为现在很这个水平提升得很快啊，所以刚才前几天，对对对，哇，这球把对方完全调动开了，他们的出手，哇，过渡一下再去抢网，哎呦，好球，两个人的配合真好。这个球就是印尼队两个人的，看看这个球，哦，突然一个调往前。又掉半场，再掉守不住，这印尼队就是不起球啊，最后造成你还是得起球，让我先攻一两个，以后马上就要开始通过挡网，通过抽来。放高了。我们这个摄像师呢，是我们中央电视台的这个转播团队，嗯，比较喜欢找一些特别的操作这个机器的，正好是一个比较喜欢这样。我说那太难理解了，但是也还算挺靠谱。这名运动员在长期啊，在进行着大运动的训练。双方打平了。抓住一个机会，在半场起跳点杀。短球判断对话，根本就对不上。现在我们看这场球，大家把一号区反拍抽杀，好球。好一点。拿下机会，就谁先好球，哎呀，往前看，反拍到对角杀，扑球跟进扑，往前掉，哦，好球。最后印尼队的马基兹亨德拉21-19在